乱世中自有少年英雄秦晋监鬼降妖伏魔。楚和尚，你竟敢与本尊为敌！少林寺自开宗立派便以传法济世，行武道相国，奈何这罗刹是由世间恶念幻化的，靠着寻常功法根本无力相抗。 还好大魔祖师给我们少林寺留下了一根降龙法杖，徒儿切记，真龙显，妖魔灭。 去挽救天下苍生了，给我醒醒吧！这皇城看着可真气派呀！你可是我花重金请来的降魔师，到了国师府，别给我丢人现眼。老头，这么大个院子，连个人影都见不着，不会真闹妖精吧？都说国师修仙修成魔了。 这妖魔看着就是疯了，一会儿你给他开副药吃死他！我要吃人！哪有什么妖精啊？躺了这么长时间，国师饿了吧？等着，我去给您抓活人去！ 杀人！给我出来！这世上人心险恶，你又何必留恋？你贵为国师，却死不瞑目。只要你将魔术种下，我必降临人间，让你长生不死。 您就出来遛弯来了，大病初愈，我给您弄点软乎的吃吧。啊，您等着！哎哎，我的妈！爷爷救我！太吓人了！我没看错的话，你是老鼠精吧？爷爷，你说的对，天下妖精是一家。 其实我就是一个过街老鼠，爷爷，你以后得多罩着我呀。<笑><笑>
るな、エコーは。师叔，快走！都是自家兄弟，这个烂摊子只能我自己来处理。师叔，走啊！慧海，快走！降龙罗汉在舍身崖南巫寺，小子，信你所信，放手去干。师叔，师叔，快走！师叔，走啊！修行在个人，慧海，啊！我走不动了，
不想去了。素素，别耍小孩子脾气了。那么多人因罗刹而死，我们得赶紧赶路啊。我不在乎。苍生有劫，危在旦夕，你能不能讲点道理啊？我是个女孩子，我需要讲什么道理啊？慧涵，我不能再等了，我只想要一个答案。想要答案是吧？好啊，上官灵素，你听好了，我是个出家人，是不会有男女之情的。十年的约定，那些都是狗屁，我们两个人绝对不可能。南无寺上好风光，祝你和响罗罗汉玩得开心，就此别过了。跟我走。你放开我。跟我走。放开。你受伤了，为什么不告诉我？素素，素素。被罗莎控制，我会变得又丑又笨，失去理智，还乱流口水，这辈子都没人要了。找到了降龙罗汉，你就没事了。那年约定好，执子手到地老，青春的边野里，繁华成双。寻到海角，盼答案，盼断肠，不负失望，却负你眼光。这一路等待有多漫长，终于茫茫，半生思念如何够完整，多想至于永生，至于不忘，到头来只剩下无可奈何。你许我长生不死，许我永为圣人，都是一场骗局。求生者死于长生，这是定数。世上哪里有不死之人？你的千秋大梦该醒了。种下魔术之时，你早已身处炼狱之中。我命已如风中之烛，死不足惜。只怪我鬼迷心窍，惊醒了你这个恶魔。快逃吧，逃出去。Thank you.
就是他，就是他。干嘛？你找到了降龙罗汉？就算没有降龙罗汉，我也会拼死一搏，封印魔掌。想要封印罗刹，就要进入冰封炼狱。这盏黑莲灯可以连接人间和炼狱，不过你是凡胎入身，不过一盏灯的时间就会如我般苍老。你可想好了？因你而死，我要将你封印，为这天下苍生除害。降龙息咒，待我魔术长成，即便降龙在此又如何？就凭你，奈何得了我吗？天下苍生，我又岂能容你？
看看，真的有佛吗？众生若能自觉，自然有佛。你真的不怕死吗？是生是死，都是因果。师傅，咱难喝上了，冬天好难熬啊。熬过了极寒之日，就会越来越暖了。也不着了，大师兄那儿冷不冷？大师兄去的地方比这里冷得多。那咱们是不是得让人给他少一顶帽子？你大师兄啊，比咱们有能耐多喽。谁说了？去年冬天的时候，他派差说拉屎，我看他比给咱多穿了一条裤子了。降龙罗汉在此，不许乱说话。哎，师傅，您是不是又老糊涂了？您拜的这尊佛不是降龙罗汉。亮亮，师傅老糊涂了，只希望苍天在上，不会看错人呐。嗦嗦，
我说过，你能看着我变成个糟老头子，你知道吗？我走了很长的路，年复一年，不知走了多久，我终于找到了你。你终于肯承认你喜欢我了。红尘俗世尝过了就够了，只是真的好疼啊。慧涵，你有没有想过，有时候相爱不一定要有结果，因为爱是没有尽头的。明白了，都明白了。哎呀，拼尽了全力找到你，我却该走。我有遗憾，但是我不后悔。慧涵，往后的日子没有我，你要照顾好自己。好朋友，你会一直在我梦里，一直在。还是来了，人情冷暖都是虚妄，不值得贪恋。只有你仍在执迷不悟。你可知，你口中的虚妄，才是人间滋味。世间已沦为一片冰封，再无杀戮，亦无纷争。我做的是佛都做不到的永恒。人生固然苦短，可你曾见过人间烟火。可曾尝过动人真情？人言佛度苍生，却不知苍生度佛。我要将苍生握于鼓掌，我要将神佛踩在脚下。人间已经万劫不复，能渡你的只有我。我要这世界唯我独尊。降龙罗汉又如何？苍生如蝼蚁，怎值得你一丝守护？苍生于世，如叶落大地，生生不息。一草一木皆为神圣，谁敢高高在上与众生为敌？若是妖，我便除妖；若是魔，我便降魔。我既为菩提而生，又何惧尘埃而死？
素素。慧海，好久不见。素素，我以为再也见不到你了，我真的很想你。哎，我们是好朋友嘛，怎么会见不到呢？对，好朋友。没想到我对你这么重要。别动，原来我以为你只是拿我当个兄弟，现在我什么都懂了。走吧，我要跟你回少林。不是，师叔，慧师傅，师叔，慧师傅，冷静冷静啊！我想明白了，我要跟你回少林，冷静一点，我要跟你回少林，我要跟你回少林。不敢，你别抛弃我，受不了了，我要跟你回少林。不是误会，我想明白了。算了算了，都不容易，算了算了，都不容易啊。